中国海监在钓鱼岛海域成功地驱离了日侵权的船只。中方这一次的行动最大的意义是什么呢？日本今后会采取一些更强硬的对抗措施吗？中日双方的船只会不会出现大的冲突？中方又应该如何应对？来看今天的无观察。 这次我国的8艘海监船将日船从钓鱼岛12海里内驱离，以实际行动兑现了我们的主权主张，也以实际行动进一步打破了日方的所谓实际控制。曾经有人设想钓鱼岛海域的维权斗争要分3步走：冲进去、站住脚、赶出去。这次我国执法船只将日船赶出去确实具有某种象征意义，从你来我往变成了兵来将挡。 我们也可以注意到，中方此次行动是在日台签署了渔业协定，日本国内又在大肆上演参拜靖国神社的政治秀的这样的一个大背景下展开的。那么，这种严正有力的行动，也是对日方种种小动作、小伎俩的最好回应。与此同时呢，我们也可以注意到，美军参联会主席邓布西这2天正在中国访问，中美两军的交流开始趋热，而且呢，中国人民解放军总参谋长 这个房峰辉在与邓普西会面之后的记者会上，更谈及朝核问题，也非常引人关注，也非常耐人寻味。中国海监船将日船驱离钓鱼岛海域，有可能使双方今后的较量更加激烈。不过呢，我想双方也都会有分寸。虽然日方目前已经开始炒作中方登岛的问题，但是中方不会这样做。日方会不会登岛？ 如果登岛，他们也丝毫占不到便宜。那么，从日本对钓鱼岛实施所谓的国有化以来，我们基本可以看清中方应对的路数，就是你进一步，我进一大步。所以呢，在比较短的时间里，我们从在钓鱼岛周边海域比较薄弱的存在，迅速增强到2分的局面，更有向以我为主转化的趋势。 那么日本呢，是要么采取更加激烈的对抗措施，要么坐下来谈。前者的博弈空间其实已经并不很大了，但日本可能还会再坚持一段时间。无论如何呢，中国必须坚定地维护自己的立场和主张，越是坚定，就越有可能促使日方变得理智。 日本一些内阁阁僚和国会议员参拜完靖国神社之后呢，日本的媒体也发出了危机感淡漠、损害国家利益这样的批评的声音，正说明了这个道理。